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呢要来开箱这台车厂的免费 A 车零天啊，可以看一下它的特性呢是撞墙极细保留 85%， 然后呢每次碰撞的时候 50% 几率立刻获得这个小喷，而且使用氮气的时候呢 32% 的概率7秒内基础最高速加 2.5， 就是一台起步碰撞的免费神车哦，可以把人家撞烂，一直获得小分。OK， 那我们把这车改满呢，先改一个右左，基础最高速度、小分最高速度、小分声音跟小分动力。第二个呢是氮气最高速度、氮气动力啊、是史莱姆燃料的一个改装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车免费车的速度，看一下它的基础双喷 241.9， 然后 WCW 是什么操作？等一下，再一次。WCW 288.4， 然后 CW 啊，出了特性，等一下啊，出了特性 CWW 305啊，然后看一下 WCW 再次 WCWW 是 309.1， 哎 WCW跟人家 CW 速度一样，然后看一下它的小分时间。小分时间的话 ,0.68, 啊不对 ,0.67, 啊 ,0.67, 没问题。然后看一下转向。转向的话中等。来跑场 ,CC。WCW, 卡气弹射。卡气，你接弹，这里 ECU 转过，哎，这车转向蛮舒服的。可以续两格，要点快一点，然后续不到，连续哇，点太慢，不过没关系。CWW 卡气，连续卡气，弹射，哇，脱了。哇，加个氮气，还服 bug， 不神，延续，好气，哇，这没满，那就不补了吧。连续 CWW 这样多少？好，57啊，我不错，排位走起，连三第一，四大车厂联合打造的 A 车，为了造福大众，四大车厂推出了一台免费 A 车给大家使用啊，还是相当有诚意的、啊、这个车。来了各位，给大家实测一下啊、这个车有碰撞 85% 的这个撞墙极细保留，以及呢撞到人会有小喷，这很厉害。等一下我们就一直去撸人家的车，刮人家的车，反正你车是免费的，把人家钻石 A 车刮花也没有关系。看一下怎么样会有小喷，借刮一下。WW 1 2 3 4 5 6 7，W 弹射，1 2 3 4 5 6 7，有没有小喷出来了？就是这么棒，突然多了一个小喷可以延续，一
二三四 ，CWW 卡西 ，CW。这车手感比那个还要是更好，比那个 QS 幻境那台还要是更好一点。那车型小，然后方方正正，然后又没有怪里怪气的颜色。不错啊，这个车香啊，比这台还要再好啊！这台什么幻天流影的，我直接帮它改名幻天流汤。然后这些图都可以跑，都不错啊、无情碰撞，起步杀出去没有人跟你碰撞最好，但有的碰撞的时候其实也不错。这跟雷诺哪个好？差不多，但雷诺再快一点。那这台车更适合新手一点。来了，起步一个对抗，小喷吗？小喷，小喷，给个小喷。有小喷，一二 ，W C W W， 一二三四五 ，C W W， 一二三四，好尴尬。还行还行，撞来撞去，撞来撞去。蓝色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小喷，小喷！哎呀，色，他撞住了，他撞住了，脸色特变。卡气，这个弹射，那怎么有人在我前面？为什么有人在我前面？哇，这么有料哦，这操作！天哪，怎么这么有料？这个操作，飞天小鸡，怎么那么好玩？哇、哦！天哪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这么多？怎么那么多？还有一个 RNG 云海耶！天哪，云海居然有云海！再扣一下 ECU 啊！他怎么有在撞我？安全啊，这里撞不动我。一二三 ，CWW， 小心了，这群人，不要被免费 A 车干掉喽。这样车就买贵喽。连续 CWW。一二三 ，CW， 连续 ，CWW， 一二三，酷的 CW， 完了，这里没有开到氮气，有点伤，弹射。一二三四五六七 ，ECU， 最后一个弯，冲啊！啊，哎，水啦，蓝人包获胜，原来是粉红帮的内鬼，蓝人帮的刺客来啦，太神啦！那这场就主播自己展现高超的实力。
车身，连续 ，GW。哇，撞墙 CW 啊！我点到复位了，为啥？为什么会点到复位？我的手照理来说不应该不会点到复位啊！有没有对抗神车？各位，雷诺四八，看你多凶！有没有这撞车延续？撞车 CW， 是不是？这个操作，这个免费 A 车很强啊，对不对？你想一下，你今天开一台免费 A 车，然后把那个天行者 on 嘎不要不要的，对不对？他心情肯定很糟。